百鸟学艺。从前，许多鸟儿都不会筑窝，只能把蛋产在树杈上。每次刮风，鸟蛋都会从树上掉下去，于是鸟儿们开始操心起筑窝的事。凤凰是百鸟之王，在筑窝方面也最厉害。鸟儿们决定向它学艺。在鲜花盛开的树林里，凤凰昂首站在树枝上，鸟儿们围绕在周围听课。凤凰说：“学本领要有耐心，没有耐心，那可什么都学不成。”话音刚落，猫头鹰就开始嘲笑了：“耐心和筑窝能有什么关系？看来凤凰也没什么真本领。”于是，猫头鹰拍拍翅膀，飞走了。凤凰接着说：“要筑窝，选一个好地方是非常重要的。比如那边树干上的树杈就不错。”老鹰心想：“找个树杈，不就跟我们原来一样吗？”他尖笑一声，冲上高高的云霄，飞走了。凤凰继续讲：“大家先找来一些小树枝，一层一层地垒起来。”还没等他说完，乌鸦就不耐烦了：“垒树枝我早就会了，干嘛在这里听你讲呀？”乌鸦冲凤凰怪叫了2声，得意洋洋地飞走了。凤凰继续说：“筑窝最好的地方是房檐下，不怕风来，不怕雨。”这时，一群麻雀叽叽喳喳地起哄了：“这不跟我们想的一样吗？走，筑窝去！”说完，它们也一起飞走了。凤凰看着认真听讲的小燕子，露出了微笑。他欣慰地说：“接下来是筑窝的秘诀，你可要好好听了。房檐下就不用小树枝了，你先雕一些泥，再用唾沫把泥搅拌了，然后一层一层地垒起来。垒完后，再找些毛和草铺在窝里，这样住着就舒服了。”谢谢你，凤凰老师。去吧，一定要垒一个最好的窝。小燕子唱着悦耳的歌，飞走了。每当暴风雨来的时候，只有小燕子的窝安然无恙。